家好，我是安兰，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呢，咱们来聊一个和每个人都息息相关的话题，那就是健康。咱们都知道啊，要想保持健康的身体，饮食和运动呢，那是缺一不可的。但是你们有没有想过，还有一个关键的因素呢，常常被我们忽视，却对我们身体健康呢起着举足轻重的作用，那就是睡眠。尤其是对于血糖的控制呢，睡眠的影响啊，可远比我们想象的要大得多。那么今天呢，我就带大家呀，深入的了解一下睡眠和血糖之间那些不为人知的秘密关系。很多朋友是不是都认为，只要在吃上多注意，少吃高油高糖的食物，再加上适当的运动，就能把血糖控制得很好，那么糖尿病呢，也就离我们远远的了。这确实啊，是有一定的道理的。饮食和运动呢，对于控制糖尿病来说呀，确实是非常重要的。但是最近的一项研究发现呢，事情啊，可没有这么简单。其实啊，这个糖尿病的发生和发展可不只是和吃什么、运动多少有关，这个睡眠质量的好坏呢，也在其中扮演着关键角色。你们可能不知道啊，这个越来越多的科学研究都在表明，睡眠不足或者是睡眠质量差，会大大的增加患糖尿病的风险。就算你平时啊吃的再健康，运动的也很规律，但要是睡眠不好，那血糖还是有可能出现问题的。就在前一阵子，2024年发表在美国医学会杂志网络公开上的一项大型研究呢，引起了很多健康专家的关注。那么这项研究规模呀，超级的大，一共是纳入了超过24万名38到71岁的参与者，平均年龄呢 55.9 岁，其中女性啊占了 52.3%。那么研究人员对这些参与者呢，进行了长达12.5年的跟踪调查，详细的记录了他们的睡眠时间、饮食的健康程度，还有其他的生活习惯等等。那么结果发现呢，在这12.5年的时间里啊，有7905人患上了2型糖尿病。经过进一步的数据分析呢，研究人员呢得出了2个非常重要的结论。这第一个结论呢，就是睡眠时间短和2型糖尿病的风险升高有着密切的关系。简单来说呢，就是你每天睡觉的时间越短，患2型糖尿病的风险呢就越高。这可不是随便说说的，这个背后呢可是有科学依据的。睡眠时间短呢，会影响我们身体胰岛素的正常工作。那么胰岛素呢，就像是一把钥匙，能打开细胞的大门，让这个血液里的葡萄糖呢进入细胞，给我们提供能量。但是如果睡眠时间不足，这个胰岛素的敏感性呢就会受损，那么这把钥匙呢就不太好使了。葡萄糖呢就没有办法顺利的进入细胞，那么就会在血液里啊这个堆积，导致这个血糖升高。那么这样长期下去呢，患糖尿病的风险呢，自然就大大的增加了。那么这第二个结论呢，更是让人惊讶，那就是健康饮食啊，居然抵消不了睡眠时间不足导致的2型糖尿病风险。也就是说，哪怕你一日3餐吃的再营养均衡，各种蔬菜、水果、全谷物、优质蛋白呢，都安排的妥妥当当的，但要是你每天都睡不够，那你患糖尿病的风险呢，还是降不下来。这可给我们呢提了一个醒。想要控制好血糖呢，不光要管住嘴可不行，还得睡好觉。说到这里啊，这个可能有些朋友呢会问了，那到底什么样的睡觉方式会增加患糖尿病的风险呢？那么或者是让已经患有糖尿病的朋友血糖控制的不好呢？接下来呀，我就给大家详细的讲一讲。首先呢，就是那些经常睡眠少于6小时的人，还是刚才提到的那项研究，他发现呢，每天只睡3到6个小时的人更容易得2型糖尿病。就算他们平时呢吃得很健康，运动呢也不少，但是睡眠时间短带来的风险呢还是没有办法消除。这就好比呀，你一直在给身体充电，但是充电时间呢太短，那么身体这个电池呢根本充不满，那么时间长了呢，各种问题呢就来了。所以呀，家人们为了自己的健康呢，每天一定要保证足够的睡眠时间，最好能睡够7个小时。还有一种情况就是这个睡觉啊爱打呼噜的人。很多人觉得这个打呼噜呢说明睡得香，其实啊这可不一定。有些朋友睡觉的时候这个呼噜声啊特别的大，还是断断续续的，早上起来呢经常觉得头昏脑胀，这很有可能呢是患上了呼吸睡眠暂停综合症，这可不是小问题啊。这个多项流行病学调查都表明呢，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是2型糖尿病发病的独立危险因素。什么叫做这个独立危险因素呢？就是说呀，这个光有这一个因素呢，就足以增加患糖尿病的风险。而且呀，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还和2型糖尿病患者血糖控制差以及相关血管的并发症啊有关系。简单的来说呢，就是打呼噜打得厉害的人呐，不仅更容易得糖尿病，
就算是已经得的这个糖尿病呢，这个血糖啊也是更难的控制，还容易出现血管方面的并发症。那么中华医学会糖尿病学会发布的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和糖尿病专家共识里啊，也专门提到了这一点，建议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的患者呢，在诊断的时候呢，一定要考虑到2型糖尿病的可能性。所以呀，如果你或你身边的人睡觉打呼噜特别严重呢，一定要及时去医院检查。再者呢，就是习惯晚睡晚起的人，可能有些朋友会想，反正呢都是睡那么多个小时，早睡早起和晚睡晚起有什么区别呢？其实区别呀可大了。2023年发表在内科医学年鉴上的一项研究发现呢，与习惯早睡早起的人相比呢，晚睡晚起的人患糖尿病的风险呢增加了72%。这是因为晚睡晚起呢会打乱我们身体的昼夜节律，我们的身体呢就像是一个精密的时钟，有自己的节律。那么白天呢该活动的时候啊活动，那么晚上呢就休息的时候啊就要休息。如果经常晚睡晚起呢，这个时钟啊就乱套了，那么内分泌呢也会跟着失调，能量代谢啊也会受到影响，糖尿病的风险呢自然就增加了。所以啊，为了保持健康呢，大家还是尽量养成早睡早起的好习惯吧。还有一个呀，就是很多人都没有想到的，就是习惯开着灯睡觉的人。有些朋友可能觉得开着灯睡觉没什么大不了的吧，还能可能有点安全感。但其实呢，这个经常开着灯睡觉呢，也会增加患糖尿病的风险。2022年发表在美国科学院院报的一项研究就发现呢，这个开着灯睡觉呢，不仅会增加患糖尿病的风险，还可能损害呢我们的心血管功能。研究人员呢找了20名健康的成年人，把他们呢分成了2组。那么一组呢在开着灯的环境下连续睡2个晚上，那么另一组呢在昏暗的环境下连续睡2个晚上。结果就发现呢，这个开着灯睡觉的人呢，第二天早上胰岛素抵抗啊会加剧，导致血糖失控。那么长期这样下去呢，就很容易发展成糖尿病。而且这个开着灯睡觉的人呢，夜间的心率呢也会有所增加，对心血管健康啊也有一定的影响。所以这个大家晚上睡觉的时候呢，尽量啊把灯都关了吧。最后呢，再说说午睡。午睡呢，对我们身体啊有很多的好处，能让我们下午呢更有精神。但是啊，这个午睡的时间呢，可一定要控制好。如果经常午睡睡的时间太长呢，也有可能和糖尿病有关系。一般来说呀，这个午睡的时间呢，最好控制在30分钟以内，千万呢不要超过1个小时。因为午睡的时间过长呢，同样会打乱我们身体的生物节律，影响能量代谢的节奏，从而增加糖尿病的风险。朋友们，通过上面的这些内容呢，相信大家已经清楚地认识到睡眠对血糖控制的重要性了吧？那么要想远离糖尿病，或者是让已经患有糖尿病的身体得到更好的调理啊，除了要做好日常的健康饮食、适当的运动之外呢，晚上睡觉这件事啊，真的千万不能忽视。我们要保证足够的睡眠时间，养成早睡早起的好习惯。那么睡觉的时候呢，把灯啊都关了吧。要是有严重的睡眠呼吸问题呢，一定要及时去医院找专科医生就诊。还有这个午睡的时间呢，也要控制好。那么只有这样呢，我们才能全方位的守护好自己的健康。在这里呢，我还想给大家呀分享一些改善睡眠质量的小方法。比如说晚上睡觉前1个小时啊，尽量不要看手机、电脑这些电子设备，因为它们发出的蓝光呢，会影响我们的睡眠。可以先泡个热水澡，听一听舒缓的音乐，让自己的身心呢放松下来。还有这个保持卧室的安静、黑暗和凉爽，也有助于提高睡眠的质量。那么另外呢，每天呢尽量在相同的时间呢上床睡觉和起床，让这个身体呢养成规律的生物钟。我知道啊，这个改变睡眠的习惯呢可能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但是为了我们的健康呢，这些努力啊都是值得的。大家可以试着从今天开始呢，慢慢调整自己的睡眠时间和睡眠习惯。相信只要你坚持下去呢，就一定会感受到睡眠质量提高带来的好处。好啦，那么今天关于睡眠和血糖的话题呢，就聊到这里。如果大家还有什么问题，或者是有什么关于睡眠的小妙招，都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别忘了点赞、分享和订阅我的频道哟，这样就能第一时间收到我更新的健康知识了。咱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